程毅主动走过去那一下，藏着教养最难学的部分。最近网上传的比较广的一段花絮，你们应该刷到过，程毅那个广告的纯享版，他主动走向那个不敢按水枪的小女孩，自己淋成落汤鸡那段。这段花絮在传开之后，评论区有个现象挺有意思，很多人说自己反复看了好几遍。今天想聊的不是这条花絮本身，花絮你们都看过了，我再夸一遍也没什么意思。我想聊一个其实一直想聊但没找到契机的话题，为什么和小朋友的互动几乎是这一行最难造假的一道人品测试。这事儿说起来其实挺微妙的，我想想啊，我先把它讲清楚。行，事情是这样的， Showbiz 这一行，尤其是华语圈，这10几年发展出来一整套非常成熟的包装语法。你看到的几乎每一帧画面都是被设计过的，红毯怎么走，采访怎么答，综艺里怎么自然的接话，剧组花絮里要释放什么样的反差萌，这些都有套路，有的艺人甚至专门请了表达教练。但这套语法有一个永远搞不定的对象，小朋友。为什么搞不定？3个原因，我慢慢说。第一，小朋友的情绪是即时反应的，他不会等导演喊 Q。你说一句话，他要么乐，要么躲，要么愣在那儿，他不懂配合是什么意思。一个成年艺人在剧组进了10年，对着镜头能瞬间切出表情，对着小朋友没用的，他不接你戏。第二，纯享版，也就是未剪辑的物料，这2年开始大量出现。以前花絮都是剪过的，挑好的给你看，现在品牌方故意把整段未剪的放出来，就是要展示我们没修过。这种物料里，每个微表情都被放大。一个艺人对着小朋友皱了一下眉，整个互联网都看得见。第三，也是最关键的，和小朋友相处需要的是持续状态，不是瞬间状态。你可以对着镜头帅3秒钟，但你不可能对着一个5岁的小朋友连续陪20分钟还保持耐心。如果你本来就不是这种人的话，这个东西演不长的。我得说一句啊，这部分我不是100%确定每一条都站得住，我是凭着这些年看片场观察总结的。如果有更专业的从业者觉得我说的不对，评论区可以指正。所以你把这3条放一起看，结论就出来了。童星在这个行业，事实上扮演着一个照妖镜的角色。你对小朋友自不自然，骗不了人。业内其实有一些不太理想的反例，我就不点名了，没必要去翻旧账。而且这期视频不是来骂人的，我只说现象。有些时候我们能从未剪版物料里看到一些，怎么形容呢？不太松弛的画面。一个艺人对小朋友的耐心是有时长的，超过那个时长之后会发生什么，纯享版会告诉你。行，背景铺到这儿，我们回到那一步，程毅主动走过去的那一步。我跟你讲，这一步看起来真的没什么，一个大人走向一个小朋友，能有多复杂？但你如果懂一点点行为心理学，其实我也不算懂，就是以前查资料的时候顺手翻到过，你会发现这一步背后有2个概念在打架。第一个叫 Proxemics， 翻译成人话就是人际距离。每个人身边都有一圈无形的个人空间，陌生人靠近你的时候，你会本能的退一步，这个就是 Proxemics 在起作用。和小朋友互动的时候，主动缩短这个距离是一个有心理成本的动作，你要承担对方可能不接受的风险。第二个叫 Ice Breaking， 破冰。破冰这个是吧，大多数人的本能是等对方主动，等氛围自然，等导演喊开始。因为等是最安全的，不用承担尴尬。那么问题来了，当那个小女孩不敢按水枪，害羞的往后缩的时候，程毅做了什么？他没等，他主动从自己的位置，一个对艺人来说是安全区的位置，走向了那个小朋友。这个动作翻译成行为语言就是，我承担这个尴尬的风险，我来缩短距离。而且更关键的是后面那个自愿当落汤鸡。你想想看，一个艺人在广告片场，他完全可以保持干爽帅气的形象，尤其是他这种古装路线起家的演员，那种视觉资产是有商业价值的。但他选择了让自己淋湿，
这个动作的潜台词是我不怕掉价，不怕掉价这4个字听起来简单，做起来不容易。这一行有多少人是在死守形象，断位气场，多少营业是为了维持那个高高在上的偶像滤镜。能在镜头前自愿松一下，自愿落汤鸡一下的艺人，背后是一种心理素质，他知道自己的价值不靠那层包装撑着。老粉应该懂我在说什么。啊，对了，我得跑个题，不然下面那一段你听不懂。我刚才说了一个词，纯享版。这个词其实是2026年，其实严格来说，从去年下半年开始，华语 streaming 市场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转向。凭印象说啊，别太当真，这个数据我得保留意见，但我看到的趋势是这样的，观众对精简、高光、集锦这类过度包装的物料疲劳期到了。打开任何一个平台，你会发现纯享版、未剪辑、完整版这些词的搜索量在涨。品牌方也注意到了，所以他们开始主动把未剪版物料放出来，作为一种，怎么说呢，一种信任票。这个转向背后是观众心理的变化，说白了，就是观众对包装的耐心降到了一个临界值，大家开始觉得你越精简，我越怀疑你藏了什么。Raw content 反而成了高级感。这事儿其实和诚意这段花絮能传开是有直接关系的。如果还是2018年那种什么都剪得漂漂亮亮的市场，他那段花絮可能根本不会被放出来，剪辑师会把失身狼狈的部分剪掉。但现在品牌方主动把它放出来，因为他们知道这种 raw content 不仅不会减分，反而会成为最有传播力的部分。所以从行业角度看，诚意这次的传播效果是他个人的为人方式正好撞上了市场风向的转向。这种事儿你不能完全归功于他，但你必须承认他是经得起这个风向的那类艺人。换一些人，纯享版放出来可能就是事故。好吧，我知道我扯远了，拉回正题哈。最近我看到那篇评论文章里有一句话特别打动我，原文是这么说的：教养是对没必要客气的人有多客气。读到这里我愣了一下，因为你想啊，对老板客气那叫识物，对甲方客气那叫专业，对粉丝客气那叫营业。这些都不是教养，这些是利益。真正的教养是对那些没有反过来评价你的权利的人，你的态度是什么样？剧组里的场务、化妆助理、灯光、临时工还有童星，这些人不会上热搜评价艺人，他们的声音传不出来，所以对他们的态度是一个艺人最真实的样子。老粉应该记得，诚意在以前几个剧组的一些幕后碎片里，我就不一个个列了，怕显得是在硬吹，他对工作人员的方式是一贯的，不是这一次的营业，是长年累月一个习惯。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和小朋友的互动是这一行最难造假的人品测试，因为小朋友是这群没有反过来评价你的权利的人里面最不会配合演戏的那一类。他不会顾及你的形象，不会替你圆场，不会懂事。你对小朋友自然不自然，等于把你对这个群体的真实态度直接放到镜头前。诚意那一步走过去，不是一次性的表演，是一个长期习惯，在那一秒被镜头捕捉到。所以回到最开始那个问题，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盯着这么小的一个动作反复看？因为这一行的人设做了太多年，我们看过太多被设计过的温暖，被设计过的亲和，被设计过的接地气。所以当真的看到一个不像被设计过的动作的时候，会愣一下，会想看第二遍。那篇原文的作者写了一句话，我想用它做今天的结尾：教养是对没必要客气的人有多客气，懂的人会懂。今天就到这。